来跟大家分享点好玩的小东西。一个仿真冰箱贴收纳，真的好小好迷你，还自带食物材料包，动动小手就得到一堆食物。妈呀，这小冰箱还挺能装，这也太可爱了吧！就对这种迷你小玩意没有抵抗力，贴在冰箱上真的好有趣。下一个，包的这么严实的快递到底装了啥？原来是个迷你饮水机，居然还能打开。这小杯子是逗我玩的吗？来吧，加入迷你家族。小东西蛮精致的。再来下一个，可以吃一点。一只修沟，一坨大便。修沟能吃大便吗？回答你可以吃一点。好了，就分享到这里。喜欢的宝子可以冲，拜拜。